饿了，看人家吃点东西，吃点玫瑰鸡汤。你看那墨盒眼瞅啊，咋卖的这个老板？啊，哪个好？哪个劲大点？这个吗？劲大的，这个粒粒是大劲大吗？多少钱卖的这个？5块钱一个。阿拉买的黑石料，库尔勒的白棉花，伪装彪悍的伊犁玛雅，巴音布鲁克的天鹅桥，帅小伙儿的花木兰，王大嫂的阿德莱斯，抓饭烤肉免费自我撑的你只能哈拉子。这里的土叫新疆土，这里的人是新疆人，塞外风景独这儿好啊，边疆处处赛江南，眼见为实耳听虚呀，天山南北转一圈，不到长城非好汉呀，不到新疆你真遗憾。你点都鸡腿的吗？你玩？我们俩鸡腿。开战吧！开战吧！开战！开战！你是饿了？你看。啥？妹子妹？有多少？是。哦，你的戒指有点抢镜啊！哈哈，三块钱，来不来？对。这十块咱是拿十一，一包子刚是八，36块钱。啊，没有干的。加点。1块钱一包子。怎么弄啊？这里的土叫新疆土，这里的人是新疆人，塞外风景独这儿好啊，边疆处处赛江南，眼见为实耳听虚呀，天山南北转一圈，不到长城非好汉呀，不到新疆你真遗憾。哇靠，这家伙六千多块钱。哦，这烤串弄了。哎，那红包看这里人是新疆人呐，塞外风景独这儿好啊，边疆处处赛江南呐，眼见为实耳听虚啊，天山南北你转一圈啊，不到长城非好汉。